突然胸闷气短，呼吸困难怎么办？卓鹏展，西安市第四医院心血管内科副主任医师。突然出现胸闷气短，呼吸困难，我们要具体问题具体分析。如果是一个年轻人，在一个密闭的环境下，出现了一个突发的胸闷气短，呼吸困难，到了比较空旷的地方以后，症状很快缓解，我们说这是没有什么问题的，经过休息以后就很快缓解。如果说在剧烈运动或者是咳嗽以后出现了一个突发的胸闷气短，呼吸困难，同时合并有胸痛，我们要考虑是否合并有气胸。如果患者既往有慢阻肺、肺大泡或者长期吸烟的病史，就更应该警惕气胸的发生。如果是一个老年人，既往有高血压、冠心病的病史，突然出现了一个胸闷气短，伴有呼吸困难，我们要警惕是否有急性左心衰的发作。这时候我们一定不能紧张，要静卧休息。如果有氧气的条件下，及时给他吸氧，同时进行拨打急救电话进行救治。另外呢，还有一部分患者可能既往有呼吸系统疾病，比如说有哮喘、慢阻肺等情况，如果突发也是要及时到医院进行救治的。专家提示：一，如果既往有高血压、冠心病病史的患者，要警惕急性左心衰。二，这时首先要避免活动，静卧休息，在有氧气的条件下要立即吸氧。三，既往有呼吸系统疾病，比如说有哮喘、慢阻肺等情况，如果突发要及时到医院进行救治。